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7日 M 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蔡英文甲麦卡锡会面了后，国台办宣布要制裁台湾驻美代表萧美琴。另外，麦卡锡也呼吁美国赶紧甲军事武器赔予台湾。高端内线交易案虽然地检署依照涉别罪甲内线交易罪起诉石药署医疗审查委员刘聪娥甲伊的太太。宜兰台中政治大学查某大学生失去联络了后，警方发现讲，伊坐飞机经过泰国入去缅甸，初步认定应该不是互人拐出国。总统蔡英文出访过境美国的时阵，有见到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讲伫用过境甲美国的朋友见面、当面沟通，对两岸稳定甲区域和平有帮助。也希望中国小控制个唔通反应过头。不过，中国虽提出反制。中国国台办宣布，要制裁台湾驻美代表萧美琴以及环境基金会、亚洲自由民主联盟这两大机构。那中国外交部也要制裁美国的这个哈德逊研究所、瑞金总统图书馆甲负责人。总统蔡英文外交之旅上主要是甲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会面，深化台美关系，互国际注意。我关心是毋是有故意无尽公开避免中国不满。总统讲，行程过境已经真一年啊，利用过境美国甲朋友会面是定定有的代志。我们能够跟美方能够有一个面对面沟通的机会，我觉得对两岸关系的平稳跟区域的和平其实都有帮助哈。但是我也希望中国方面也可以自我克制哦，不用过度的反应。对前总统马英九去中国访问，讲两岸共属一个中国。蔡总统应讲是1979年代的讲法，甲现况有差。这个讲法是有跟现在的环境是有一些差距了啊。但是我们以现在的情境来看，这有一个非常清楚的事实哈，也就是说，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这个两岸互不隶属，这个是一个很清楚的事实嘛。蔡美会写台美交流的新里程，总统特别学到驻美代表萧美琴是优秀的外交官。不过，中国国台办7日宣布制裁萧美琴，讲伊是台独顽固分子。今今萧美琴甲家属进入中港澳，搁制裁远景基金会、亚洲自由民主联盟两大机构，讲因伫国际一直宣传台独主张，禁止伊的负责人进入中国。中国外交部嘛宣布制裁美国哈德逊研究所甲瑞金总统图书馆甲伊的负责人。萧美琴伫Twitter顶端表示，这是伊第2届互中共制裁。我相信这是对于台美关系未来能够更加的发展的一个很好的突破。那我们也预期台美关系会更上层楼。中方做出了这样子的一个过度的反应，我真的要告诉大家。所有的国际媒体一定会善笑这件事情的。中共相关两岸紧张局势，海巡控陆伫台海持续巡航巡查，不过无拿查船只，嘛无提起互咱方新德南监控。中国广东海事局伫蔡总统回台当日宣布要伫珠江口进行射击军演，但近日表示政府掌握台海状况，嘛做好相关的准备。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强化台湾的防卫力量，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希望美国赶紧把军事武器赔予台湾。美国国务院表示，讲目前正在积极审查。另外，美国众议院外委会主席麦考尔今日带团拜会立法院，强调中国一直在笑想台湾，而且台湾要有阻止代志发生的材料，才会当避免冲突。佮再提出由第三方卖军事武器予台湾的构想，强调若准经过美国行政部门的同意，不的确就会当进行。总统蔡英文甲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会面，引起北京当局不满，加大对台文武恐吓。为了强化台湾防卫力量，麦卡锡督促美国政府加速对台军售。美国国务院表示，正在积极审查。The U.S. government is actively reviewing our policies and processes to ensure that we move arms sales as quickly as possible, particularly for Taiwan. And we continue to urge Beijing to cease its military, diplomatic, and economic pressure against Taiwan and instead engage in meaningful diplomacy. 即马传出美国有意协调，将预定予沙地阿拉伯的汽车飞弹先予台湾，有希望提前交会。国际继续关注台海局势。美国众议院外委会主席麦卡尔7日带访问团拜会立法院，也个创下立法院首例主动召开记者会接受媒体访问。Reprioritizing weapon sales to Taiwan, being in a high-risk area, high-threat area, and the other one are what we call third-party sales, other countries that have these weapons.
对第三方军售台湾，迈克尔表示，一旦经过美国行政部门同意，无定调度一旦进行。佮希望赶紧推动甲台湾签订自由贸易协定 FTA， 也有注意到相中扣税这个问题。访问团初月早起也会觐见拄啊出国访问回来的总统蔡英文。另外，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伫众议院备询，访问到安怎应用台湾有代志，美国请托出动自卫队。岸田表示会依法个别判断，也佮强调有关台湾议题，透过对话和平解决是日本一贯的立场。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高端的内线交易案，瑞林地检署今日侦查终结，依照涉入罪甲内线交易罪起诉食药署疫苗审查委员刘聪娥甲伊的太太。为副部长史水元表示，食药署一直有配合侦办，也相信司法会论功处理。另外，指挥官王必胜表示，拢有要求委员爱签保密同意书，想袂到这刘聪娥说违反协议，代志逼出来了后，也已经撕掉为副部相关的一步啊。所以我们就核准他专案制造。去年疫情记者会，中央宣布高端疫苗通过 EUA 紧急授权，也毋过与会讨论的疫苗审查委员有人早一步泄露消息。刘姓被告呢，把这个重大消息泄露给施姓被告，那施姓被告在隔天重大消息公开前，就买入了高端公司的股票。刘聪娥毋但是食药署疫苗审查专家委员，也是国家卫生研究院代理所长。伊互检方查出，去年7月18，专家会议通过高端疫苗 EUA 审查了后，等于随后假后市政访问会议的进行，伊就泄露这项消息。那市政府赶伫中央发布重大消息进前，提前买20张高端股票，无到1礼拜分配出特持股，不法获利超过15万，2个人分别防以涉弊罪甲内线交易罪提起公诉。检调开始调查之后，那我们食药署都一直配合啦，因为被起诉了嘛，哈，我想司法机关那就法院这边会有一个公正的裁判。卫副部长史水元强调，所有委员拢有签订保密同意书，刘聪娥违反协议后续交付司法变更处理。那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王必胜也讲到，刘聪娥伫司法了后已经请示卫副部相关工作，静待司法调查。高端母公司旗下升级董事长张世忠，伫这件内线交易案指控伊证人团款，也毋过伊另外涉及旗下升级非常规交易等案件，进行以30万高保护团，暂还未结束。基亚公司的部分，因为有涉及到非常规交易、内线交易等等，尚待厘清，案情比较复杂，目前仍在侦办当中。这摆检方侦结高端内线交易案，除了刘聪娥、翁仔某，多数的人罪证不足，得到无起诉处分。另外，也有2人是核转由台北地检署侦办。记者综合报道。指挥中心表示，这清明连假过后已经稳定，而且继续伫咧下降，决定要调整这取案规范。本地大众运输校车、幼稚园专车等等的所在，拢是强制挂喙暗的。不过，对于这4月10日开始改做是建议挂喙暗，民众会当家己选择。咱来去到医疗院所，依然是爱挂喙暗的。出门在外，遮侪民众挂喙暗是挂甲真惯势，但是清明连假了后，疫情指挥中心是考虑到疫情已经稳定，即摆已经伫价点，阁一直咧降，宣布对17开始放宽挂喙暗的规定。自己有症状的情况之下，或者是年长、免疫低下的，或者是人潮聚集、通风不好的地方，规定戴口罩的这个公共运输我们现在把它改成有建议戴口罩。校车、幼儿园的专车。还有校园接驳车，我们就比照公共运输，从规定改成建议，那一并都是在4月17号实施。大众运输校车也是幼稚园的专车，拢改作建议挂喙暗，唔免阁强制规范。即摆就敢若剩医疗照顾机关含救护车强制爱挂。说落来，后一个阶段的重点，就是要甲新冠肺炎对本地第5类传染病改作第4类。4月底、5月初。好，那会来进行。那详细的时间应该是下礼拜，会跟大家这个说明。那另外，指挥中心是不是随着这个改类之后，它是解编或者是降级？那我们也给行政院做了建议。那但是这个是行政院的职权，所以是会由行政院来宣布。
那新冠肺炎与传染病的等级解类了后，指挥中心敢会降级？这个部分会互行政院去宣布。另外，指挥中心嘛讲，因为伫个医疗院所内面有其他季节性的流行病，伫个医疗和长照机构是暂时未放宽出验令。记者综合报道。全面发现金6000块的政策，根据财政部的统计，到今为止呢，已经有1300万笔入去民众的口座。对4月70开始呢，民众会当去到指定的金融机构、邮局等等，那准有大这全面强险普发现金的票头大纸这款的 ATM， 就会当去遐操纵领钱。时间是到10月31。那邮局柜台要领现金是对4月17开始。普发6000头一届登记伫清明年假已经陆续入场，若做还未收到，也是登记失败民众慢免烦恼，搁再登记就会使。嘛有民众上准银行有好康的按算以后去 ATM 提领。会选择用ATM吧，因为到处都找得到ATM。为4月70点开始开放民众 ATM 领6000块，指定的金融机构含邮局拢总15间，有大识别大纸的 ATM 机台有26688间，覆盖率达到83.2%，全台湾各地拢有。4月17开始，邮局柜台嘛开放领现金，头一礼拜会限制拜1、拜3、拜5身份证、居留证尾数单号来领，拜2、拜4、拜6是双数来领。年长者来的话，就没有分流的问题，本人带着健保卡临柜就可以了。那如果不是本人没办法来的话，可以请他的家人来帮他领，那家人就要带身份证来做一个佐证。民众要领爱准备的证件，包括本人也是代领人的提款卡、身份证也是居留证，以及发放对象健保卡卡号，到指定的 ATM 机台就会当领。民众只要输入提款卡的密码、持卡人身份证号加发放对象健保卡的卡号，交易成功了后领现金6000块。所有银行所发行的提款卡都可以到这15家的 ATM 来提领。即使你拿着台银的提款卡到中国信托的 ATM 去提领，是靠跨行，可是也不用手续费。根据财政部的统计，普发现金6000块入场到4月17，差不多有1300万人摕到。金管会嘛要求爱卡接伫 ATM 补助现金，即马剩40%还是50%就会开始补钱，方便大家随时提领。记者综合报道。伫台中政治大学有一个20岁姓林的查某大学生，伊失去联络了后，厝内面的人伫咧4月17已经报警察。警方调查发现，讲这个查某学生对桃园坐无人机经过泰国入去缅甸，初步认定应该毋是华人口尾被集团拐出国的。毋过，伊一个人究竟是虾米原因走遐远，目前还阁伫咧调查。时间是顶个月29早起8点左右，画面内底都是失踪去的女大学生。敢是去有翕到伊位宿舍行出来了后，过车路去学校，结果是伊最后出现的身影。台中前期姓林的大学生传出失踪，家属铺上网络，叫人到处找，马向警方报案。警方证实，姓林的女大学生已经入境缅甸。警方目前已掌握女大生入境缅甸两光，正透过外交及警政署驻外联络官管道，积极查明女大生在缅甸行踪。警方调查，姓林的女大学生顶个月29-8点离开宿舍去学校，对查手机发现，伊有另外办一个手机号码，这个号码伫30早起8点定位伫咧桃园大园，尾也向移民署调资料，确认伊已经坐飞去伦敦的班机出境。不过，伊伫泰国转机的时阵就落飞机。这个月初2，家属向台中警方报案，警方伫初7证实，这个女大学生转飞入去缅甸仰光，警方初步排除伊是去卖人集团诱拐出国，不过是不是有去 KK 园区爱国查证？这都是由跨国人蛇集团由境外的成员在脸书、IG 等社群软体，以高薪、酒店服务、招待旅游、免经验或财富自由等广告来征财，号召不特定人前往境外工作，诱骗被害人出境。警方表示，家属讲，这个姓林的女大学生甲查甫朋友才拄啊找1礼拜，目前掌握到伊出境的这段期间，拢是一个人。初步排除有外力介入，当咧查，伊是单纯去找新男朋友，也是互人以观光的名义骗去缅甸。教部嘛统计，为去年5月初1到今年4月初6，校安通报海外工作诈骗案件拢总6案，受害学生囡仔拢总6个。目前已经掌握到2个咱国的学生囡仔准备安排回国。一个香港籍的学生囡仔，另外有3个咱国的学生囡仔行踪不明，警政署当地继续协寻。记者综合报道。
有的人为了保育工课，伫咧拍拼做，数一群人伫咧拍拉害死者的动物，当作是佚佗。这屏东布袋去年12月，警方对民众的厝内面抄到台湾乌熊、水鹿啊等等保育类动物的尸体。网络还有一段拉人用奥多摆载着乌熊尸体伫咧四界所影片，引起社会愤怒。经过4个月调查，屏东地检署起诉9个嫌犯，而且发现讲这3年来有4只乌熊去互一寡人杀死。感觉会伫即只红台死，佮互人用机车载咧四界去的台湾乌熊，屏东布袋乡去年12月发生猎杀保育动物的案件，检方为民众的厝内超出乌熊、甲水鹿啊等等保育动物的尸体。经过4个月的调查，屏东地检署查获侦查起诉，受害乌熊毋那一只。在我们的辖区，不到3年的时间内，共有4只的台湾黑熊遭到猎杀，甚至于其中有3只黑熊是在不到2年的时间内。接二连三的遭到杀害。去年代志发生了后，当地部分民众认为是台湾乌熊撞入去庄内，拍拉人为着保护老人甲囡仔，才会杀死乌熊。但是检方调查认为讲，事发地点有7个互相有熟识的拍拉人，为民国109年开始犯4件猎杀案。红台市的台湾乌熊，伫咧布袋乡的溪仔边也是山坪，离庄内的路程是0.4公里到16公里之间，所以实际的情形毋是因为乌熊撞入去庄内才红台市的。猎杀2只台湾公山羊，也就是所谓的台湾长鬃山羊，以及5只台湾水鹿，均为保育类动物。毋那台湾乌熊，另外同款是保育类的台湾山羊啊、水鹿啊也受害。检方认定有牵涉的人总共有9个，违反野生动物保育法，无论是甲掠也是甲抬，上久会判5档的有期徒刑，罚100万以下的罚金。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中有一个客运司机，伊甲车停伫一台货车后壁了后，可能是停好无甲这手动啊救起来，落尾伊家己行到车的头前，规台车煞趨向头前去，甲伊弄一个夹伫咧货车中，这人送到病院，犹原是救无回来。另外有一个计程车司机，伊驶车驶到一半，火糖变加向头前，去弄到头前轿车，加在是无生命危险。客运司机停车准备到对面买便当，无想到后一秒，车辆向头前刷叮当。代志发生伫咧6号中昼，台中一名48岁女性客运司机将车停咧永春南路路边，疑似因为无扣手动，伫咧公车甲头前大货车的空旁要经过的时阵，去向前女的公车夹掉的。乌姓大货车司机伫咧对面看到状况，赶紧来刹车，而且通报119救护，但是伤者最后送病院犹原宣告不治。警方表示，因为2台车拢是违规停车，乌姓大货车司机会以过失致死罪上班。该名客运司机送医后仍宣告不治。全案我们警方将报请地检署执行司法相验。另外，因为那2辆车当时都为违规停车的状况，那货车司机我们届时将以过失致死罪调查侦办。高铁台中站2楼的站区，5号暗时是发生59岁王姓客运车司机，向因为火糖伤过加，闪身头前，弄到头前小客车的事故。王姓计程车驾驶人因血糖降低而与自小客车发生追撞交通事故，立即排除事故现场，并让低血糖之司机进食，再往所内休息后，再依交通事故处理程序处理。因为车祸双方面拢无受伤，为了避免车辆塌掉的，警方请王姓司机先食物件，搁再协助代位驾驶驶登去派出所完成事故处理程序。记者台中报道。以色列进前伫咧耶路撒冷亲近叙利亚古罗百名穆斯林，引起以色列甲巴基斯坦的冲突。以色列车辆受到34粒火箭攻击。以色列也讲，这是巴基斯坦组织哈马斯所做的。以色列虽对加沙走廊发动空袭，不过加沙地区也射火箭登去，甲击倒登去，交锋对垒情形真严重。联合国也呼吁双方着爱冷静。7日透早，以色列的军方对加沙走廊是展开空袭，人口真密的大地区是传出真大爆炸的声音，规个城市拢烟砰砰，炮火嘛甲乌暗暝照甲拢卷起来。伊方指控前一天对黎巴嫩射向以色列的34粒火箭是巴勒斯坦团体策动的。总理纳坦雅胡讲，绝对要互敌人为一切侵略的行动付出代价。军方虽锁定哈马斯控制的加沙走廊和黎巴嫩的南部开始反击，更已经破坏
哈马斯2条隧道和地下武器工厂。过无偌久，加沙走廊嘛发射新一轮的火箭，送登去予以色列。目前当时犹太人的逾越节和穆斯林的斋戒月，加沙的街仔头拢无人，民众看到代志愈严重，影响生计。إن شاء الله ما بصير حرب لأنه في ناس كتير يعني معتمدة على موسم العيد ورمضان وهيك. بس ان شاء الله ما بصير يعني。以巴紧张的情势一直升悬，主要是以色列的警方连续几日天伫耶路撒冷、伊斯兰教第3大圣地的艾格萨清真寺开始搜查，和巴勒斯坦人爆发冲突。采纳对黎巴嫩发射的34粒火箭，是17年来规模上大的一届。虽然以色列的铁穹防空系统甲大多数的火箭拢砸落来，犹原有少数是伫在境内造成破坏。联合国驻黎巴嫩的维和部队讲，局势真严重，双方都要克制。We condemn the multiple rockets being fired from Lebanon into northern Israel today. We urge all actors to exercise maximum restraint. 哈马斯是发表声明，爱以色列对这摆侵略和后果负责任，嘛呼吁所有的巴勒斯坦团体团结对抗以色列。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在美国田纳西州共和党占多数众议院，初六用扰乱技术停驶做理由，投票表决，甲2名非洲的民主党议员开除。因一礼拜进前呢，也伫咧议会限制政见的辩论过程当中，带示威的民众发口号。共和党议员也指控因是咧制造动乱。不过用投票表决来甲当选议员开除，这是真罕见的行为。美国总统拜登用无民主、西目州发白牌唔捌看过来批评这件事件。位伫纳什维尔市的田纳西州众议院，初六来外外拢充满火爆气氛。3位民主党籍州众议员，和共和党同僚提案开除，理由是因一礼拜前伫议场内摕着放送头，大声要求加强侵害关键示威民众大声喊示威口号。经过几点钟充满火爆的辩论了后，贾斯汀·琼斯和议会以72票赞成、25票反对开除；贾斯汀·皮尔森69票赞成、26票反对，也互开除。3人中唯一的白人议员格罗利亚·强森差1票，无达到所需要2/3多数，逃过一劫。It is a historic day for Tennessee, but it may mark a very dark day for Tennessee because it will signal to the nation that there is no democracy in this state. It will signal to the nation that if it can happen here in Tennessee, it's coming to your state next. 27岁琼斯甲28岁皮尔森是州议会内上少年的非裔议员。田纳西3人组其中的强森随后向媒体表示，伊的无妨开除原因可能是伊的皮肤色。开除动机提案人之一的共和党籍的布尔索讲，这3名民主党议员的行为未需叛变。共党的州众议议长塞克顿甚至讲，规事件甲2021年1月7日发布国会暴动事件同款。That in his opening statement, he called his actions honorable. What that means, ladies and gentlemen, is that the gentleman shows no remorse. He does not even recognize that what he did was wrong. 开除案表决通过，议场帮听时随即响起不满的抗议声。田纳西3人组手牵手行出议会时，2边客满支持的民众。议会大楼外的广场雷落大雨，组织几百名声援的师生，大声喊甲田纳西组3人徛做伙。投票表决开除当选议员的是真罕见的行为，通常是针对严重的不当行为。而且进前田纳西只有过2摆，一摆是1980年开除1名摕乌生钱的议员，另外一摆是2016年开除当时多数党的党鞭，理由是不当的性行为。总统拜登是以互人惊吓、无民主，也个以前毋捌看过，批评这个事件。公司新闻王慧伦编译。美国前总统川普目前身躯顶卡官司，而且讲含川普有外口偷来暗去的丹尼尔斯接受美国媒体专访时阵表示，伊愿意出庭作证。这件案件的调查显示，川伫外口的查甫毋哪一个，甚至有另外一个 Playboy 的女伴也捌摕川的钱，袂当甲这秘密泄露出去，爱甲这嘴塞起来。I have nothing to hide. I'm the only one that has been telling the truth. And 伫镜头前大方说明，川普向口惠的女作家现年44岁暴风女丹尼尔斯接受美国电视台访问，甲你讲真乐意配合调查出庭作证。I think having them call me in and put me on the stand
legitimizes my story and who I am. 丹尼尔斯讲，伊甲川普伫2006年发生婚外情，时间就伫川普第2任家后梅兰妮亚生产了无偌久。伫2016年总统大选前，伊就收到川普透过前律师科恩，予伊13万美金的封口费。不过丹尼尔斯表示，就算川普因为这件代志有罪，嘛不应该因为安尼罪加。根据检方的起诉书，根据封口费案，还有2个女性，另外一个是前花花公主女郎凯伦麦克道格。伊家己讲，捌甲川普发生关系有10个月，不过川普同款否认。麦克道格捌伫2016年，甲这段婚外情的故事，用15万美金独家卖予美国小报《国家新闻报》，同意袂阁对外公开谈论这段关系。不过，《国家新闻报》毋捌刊登相关的报道，互伊感觉去互骗去。2个婚外情的对象的证词，拢对川普真不利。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法国反对退休改革的抗议继续伫咧滚价，连法国总统马克宏上架伊的餐厅也互示威民众放火烧。另外有人冲入去贝莱德道信伫咧巴黎总部，大声喊讲反资本口技口号，甚至有人伫咧市区的广场放火，和警方发生冲突。抗议团体表示讲，后礼拜会搁再发起抗争的行动。巴黎意大利广场几啊个所在会草皮放放火，火势哪来哪大，现场真混乱。消防员拍火，警察动人，不过示威民众的怒火也未化。警方以催泪ga斯控制场面，互火烧着的，也有总统马克宏上爱餐厅圆顶咖啡，抓一边互火烧一空。餐厅人员也想要拍火，这间餐厅也是马克宏2017年上山时的庆功宴场地，今嘛毋若是互火烧，也互弹石头甲关啊。另外，铁路工会民众是努力个占领管控全球300条资产，全球上大的资产管理公司贝莱德道信位伫巴黎总部，示威者大声喊反资本主义口号，各等烟雾弹。Pourquoi? Parce que cette journée participe d'un processus général de remobilisation, c'est-à-dire que nous sommes en train de monter en puissance. Et Monsieur Laurent Berger, la réussite, la victoire est d'abord un parfum. Et là, ça sent bon. Mais là, Emmanuel Macron, à chaque fois qu'il parle, rappelez-vous de ce qu'il a fait le mercredi avec le 49.3. 切拉是法国反退休改革第11轮的抗争，内政部统计，全法国有57万人示威，工会估计人数大约是200万人。全国几个所在爆发警民冲突，当局表示有111人被拘留，154名警员受伤。根据报道，这摆参加抗议的人数有减少。工会呼吁4月13展开后一波的示威行动。马克宏坚持推动的退休改革法案，要将退休年纪为62岁提高到64岁。伊的政府动用宪法特殊权力，无经过国民议会表决之下强行通过，爆发大规模示威。那伊也承认这项改革无受欢迎，不过伊的选择是为了国家整体利益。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前总统马英九去中国祭祖，中岛回来到台湾。马英九表示，这次去到中国，互伊对两岸重新交流产生信心，佮强调九二共识又搁再活起来了。而且指控总统蔡英文带台湾走向险路，伫现场要真济国民党立委来甲接，不过要台独的人士来抗击，批评马英九引进中国的强匪啊，甲台湾变成痛啊。前总统马英九去中国祭祖进行学术交流，初7坐飞机返来，国民党立委费鸿泰等人到场接机送花。马英九表示，这段旅程可以对两岸重新交流产生真大信心。上重要一点就是九二共识搁活过来。92共识又活过来了，我用实际行动证明，坚持92共识，求同存异，彼此尊重。和大陆就可以有共同的政治基础，可以尽速恢复交流与对话。马英九早起为上海坐飞机，中国国台办副主任陈焕峰、上海市台办主任钟晓敏、副主任李桥东等人亲自送机。马英九这次两岸交流发出第一步，除了邀请中国学生回访台湾，也指控蔡总统将台湾带入危险。我们的执政者把台湾带入险境。未来就是和平与战争的选择，我会在民间继续努力，让台湾有真正的和平与繁荣的安全未来。
马英九登来台湾了后，带到警署到场抗议，动作手段和警方架走，批评马英九引进共产党，和台湾变混场，加做习近平大华山的风上头。基地外口有国民党台北市机关指卡星号召民众告调下关马英九，台湾基进批评马英九是美国菜，假制造破中共。中国是决意要并吞台湾的集权国家，马英九却利用台湾的民主价值以及言论自由通敌卖台，这是对台湾历史的羞辱。臭要饭的，滚回中国！马英九提出两岸共属一中的论述，民进党多位立委批评九二共识就是一国两制，马英九顺应中国的讲法是消灭中华民国。国民党立委安明凯反驳强调，马英九的一中就是中华民国。记者综合报道。民众党主席郭文哲明仔载要去访问美国，拍算是要准备2024年的总统大选。同款伫咧准备，还有国民党郭台铭伫咧面册顶头公开，要争取国民党提名伊来选总统。即马也有风声讲郭台铭会甲朱立伦配合两个人出来选。也若声势真悬的侯友宜表示，期待朱立伦有智慧的领导。也若民进党按算十支正式提名赖清德出来选总统。民众党主席郭文哲初八要带团访美，拄宣布加入民众党的前台北市副市长吴珊珊嘛要对伊去。郭文哲讲要甲台湾即马长得起来第三势力民众党介绍给美国，嘛互世界拢知影。这一次也要把我们台湾在兴起的第三世界的代表民众党介绍给美国。其实这次去还有一个很大的目的，让世界认识台湾民众党。郭文哲访美，替伊2024总统大选先起步。伊初9到12拢会伫纽约，第一站就是去大都会球场看比赛，了后去哥伦比亚大学座谈，13到16去波士顿大学和哈佛座谈，17到21重点伫华府，伊会拜会Georgetown大学 CSET 地库、CSIS 演讲等等。22到27是伫咧 Houston 参访企业，暗算28登来台湾。国民党为总统大选备战，决定要定调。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初6暗时伫社群媒体发文，呼吁全面定调郭台铭，但是传出郭台铭有可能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配一组，红讲是要去挡侯友宜的路。朱主席非常认真，也非常用心，也期待因为他的睿智的领导，能够凝聚力量，对国家为人民能够做出最大的贡献。那到底是不是？我想朱立伦要把话说清楚了啊！你做总教练，你总不能自己也下场就完了。当党主席的人，当总教练，当操盘手的人，一定要大公无私了。不过国民党是讲郭主培的传闻不是真的。另外，早就已经确定人选的民进党，中执会会伫12正式提名赖清德参选2024的总统大选。记者综合报道。大家享受的自由民主，唔是白白对天顶落落来的。今仔日是4月初7，台湾的言论自由日，也是郑南榕过身34年的日子。副总统赖清德出席纪念追思会，讲到面对外来集权统治的威胁，台湾就爱做家己的主人。郑南榕的查某囝陈德梅表示，这科技的利便所予人乱用言论自由。言论自由所袂记咧，这个争取自由是偌尔啊无简单的代志。高雄献花表达敬意，郑南榕过身34周年，副总统赖清德初7出席伊的纪念追思会，感谢郑南榕牺牲奉献追求民主自由甲转型正义。赖副总统表示，这个理想甲目标已经接近完成，也毋过话一长，佮讲台湾当前出现新的威胁。就是台湾这个土地绝对袂使佮出现外来统治，台湾爱做家己的主人。赖清德强调，面临外来极权威胁，台湾人爱团结。那郑南榕的查某囝陈德梅也提醒，言论自由得来无简单，随着科技普及，也无应该随意滥用。不少人刻意利用言论自由，大量生产不实的言论，大家似乎因为自由太过理所当然了，而忘记自由得来不易。已经过身的画家詹三元，在新进前所画的郑南榕画上，家属决定要赠送郑南榕基金会。那4月初7这天也是台湾的言论自由日，内政部伫228纪念馆举办言论自由展，特别展出詹三元的作品，显示言论自由的意义。我们对岸动不动就文攻武吓一下，这个事情就对台湾自由民主一个很大的威胁。
在中共一直文武强化的情形之下，经济基金会透过这个活动，希望让大家了解民主自由是原意啊定贵。记者综合报道。民众党立委陈婉慧别讲，捌做过台盐董事长加高雄市副市长的陈启玉，伫咧高雄基山有用一块上千平的农地起别庄。这个消息一出来，陈启玉虽宣布退出民进党，认为是伫切割保全民进党。陈婉慧今仔日是搁再强调，连检察院长陈菊拢捌去过一间别庄。对市政府到监察院拢无人知影讲这是违法的农舍，即期市政府甲监察院拢无人伫咧管。铁门围墙甲花园造景拢毋是农业设施，山起伫咧农务用地。民众党立委蔡立公布，捌担任台盐董事长、高雄市副市长的陈启玉，伫高雄基山一位清平的农务用地起豪华农舍。监察院长陈菊等人拢捌好请，测试搁在即期高雄市政府甲监察院放目。高雄市政府难道长期都不知道说那个地方是有违法的农舍的吗？都没有人敢动到底监察院是不是应该要来做一个彻查？陈婉慧讲，陈启玉的农舍除了货柜厝，也有其他建筑物。不过高雄市农业局找来现场勘查了后，刚才认定货柜厝违反农法条例，罚6至30万，是轻轻放伊煞。面对这个，高雄市长陈其迈讲，任何人违反农地农用拢会罚。发现有违规使用的事实，那我们就会根据农法条例跟区域计划法来开除。任何人都一样，依照区域计划法以及相关的裁罚基准，完成裁罚书的开立，罚款是10万元。那本案经过当事人的陈述，将在2到3周内主动完成违规部分的拆除。农业局表示，已经函请所有人限期改善，到时阵无法完成改善，就会依法拆除。当事人陈启玉初日暗时发声明会室内宣布退出民进党，而且袂阁参与政治，要及时止血。不过，民众党是讲违法农舍，袂因为陈启玉退党就结束。后礼拜要公布新事情，呼吁民进党爱依办按款刑，高级处提共款标准来办这个案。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即届清明连假15天，就民众发现讲，这旅行社甲因的护照拍无去，害因兜4个人拢无法出国。旅行社除了全部退钱，阁爱赔偿1倍团费。观光局表示，若准这旅行社甲护照拍无，会当罚3万块。另外，台北国际春季旅展行开始是头一天，真侪民众来遮要买较俗的旅游行程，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卖。清明连假初期佚佗，民众向旅行社订越南国之游，委托旅行社代办护照甲签证。4月7日初开迄天，到期流才发现，因为旅行社疏失，护照无判件，随地因一个伙仔出国行程乌有去。事件爆发了后，旅行社出面回释咧。他们在寄出的时间点上没有沟通好，那等于说变成他当成一般正常件在331我们的一个物流的状况之下下去高雄，也依照旅游契约书去赔付给客人100%的旅游费用。严惩了公司的这个内部的人员。目前我们也是在加强我们的教育训练。业者承认疏失，答应会专业退费，同时依约赔偿1倍团费。观光局表示，旅行社若讲因为代办护照无判件，依法会当罚3万，只是疫后旅游相机往北市国际春季旅店头一天去100位民众排队扣好康。坐火车过来嘛，怕太多人，坐火车塞车。我们是想买一些农场的住宿券啊，那一些看看这个国内外的旅游的机票啊。我们是参考啦。大众疫情解封，甲政府破获6000刺激民众旅游需求权。业者曙光国旅团家己上球会2日游限定平日出发，每人700块有走，也毋过餐费甲小费另外计算。也有其他业者推出国行程，专供100万旅游团，西部非洲18个41天，每人爱1024000块。也有以促销给游览客，韩国首尔团体4日每人7000块起。航班在慢慢恢复，那我们目前观察到票价也有下降的趋势，大概下降1成到2成。经过3年疫情，传出不少旅行社倒去，都由这条旅游市场欠工问题，敢会当关会府疫后复苏有待观察。记者综合报道。
消基会调查市面上20件巧克力豆产品，结果发现讲有1件盐的含量，若准规包甲食了，就超过美国针对囡仔也佫有适合生囝女性年龄的一个建议标准，也有1件激素的含量超过后面标准。不过针对着这巧克力豆这2种金属的含量，台湾拢无规范，消基会也呼吁政府应该爱定出规则才是。 满肚顶的巧克力豆，真侪人爱食，但是消基会检验市面上20种巧克力豆，却发现有1件若规包食了，食到的盐就会超过美国针对儿童甲育龄妇女的标准，每公12.5微克。也有1件的镉含量是超过后边的标准，每公斤0.8毫克。如果是短期内，然后来摄取大量的铅的话呢，容易呢造成一个腹痛了、呕吐了、贫血，而且呢，我们呢特别担心的是对儿童的认知跟智力的一个发展的迟缓的状况哦，那甚至呢会影响到它一个中枢神经的一个系统。光镉的部分呢，它本身就是一个致癌的物质。消基会解说，盐甲镉本地就存在伫土壤内底，亲像台湾这种海岛型国家，土地重金属含量相对会较悬。那种खोखो抽进前无分析过土壤，就有可能会受到影响。但是现主时台湾对巧克力豆盐甲镉的含量并无相关的规定。消费者在选择这些东西的时候，因为这都是已经最终产品了，它里面标的那个都是营养、重金属这一块，就算它检验了，它也不会标在里面。OK， 这个实际上来讲要靠政府，我们有这个法规以后，我们才能够去管制这个产品。我们可能也许针对国内市面上的一些相关的产品，收集一些更多的资讯，看看背景值大概落在哪一些数值范围，然后再考量整体的国人摄食量的暴露风险跟管理需求。 来去演绎。消基会呼吁业者产品要符合国际标准。另外，这摆调查，消基会也发现有1件产品无标示制造甲营养的资讯等等，无符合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消基会表示会送互主管机关处理。记者郭文良随台北报道。 根据6都上届新买卖这个转移资料显示，天线数量求水情形，而且是这6年来上届价高一纪录。以桃园来讲是27.8%减上济，第2名是湘北地区。台北市若准甲去年同时间来比，大概是减3成。厝的交易量减少，这厝价敢会落的？学者表示讲，可能要看后半年，或者是新厝通汰空间，底线加是1成尔。 台北的厝价真悬，小平厝的物件即马上受到家己买来大的人的欢迎。不过，6都的地政局统计3月建物买移转动数，台北市减3成，其他5都嘛减超过1成。因为升息的这个部分的话呢，当然对于买方来说，这个房价没有下修的前提之下呢，它的购买力被压缩了。因为同样的这个总价来看的话，它会花比较多的这样子的一个价额在这个利息的支出上面。随着平均贷款条例通过，和央行有可能 继续起利息，拢随时影响房市。看6都第一季买移转动数嘛，规个量拢缩起来，其中以桃园27.8%，一年是减上济；接落来湘北嘛拢超过24%。6都第一季年减24.1%。第一季的数据可以看得出来，量萎缩了，但是就是没人买。 所以它必须要再降价，它才有办法。在这种情况之下呢，对今年下半年来说的话，如果说还是一个属于国际金融紧缩，而且有衰退疑虑的状况之下，恐怕呢在下半年开始呢，这个卖方就会做更大的让价出来。看房市未来的趋势，房市量缩恐惊会愈来愈常看到。学者分析，新厝娘家空间底线加1成，若是早期的中古厝娘家空间加2成到3成，敢会啥人来投资，还是家己买来大个的评估？记者综合报道。 迄阵新发财1号伫今年的3月31掠到今年屏东头一只乌昂症，经过议会认定符合条件了后，今下晡进行拍卖。由副总统赖清德和屏东县长周春敏见证，屏东头一尾乌昂症有186公分。 重有202公分，由这小琉球免税店的业者表示，以每公斤10200块的价格来成交，创下这拍卖单价新纪录，而且这只是卖1897200块。
哎呀，乖乖啊，阮爸是真看我啦。哎呀，当面下落行，我较艰苦尔。要介绍，真好啊，真欢喜，真欢喜啊。今年是小琉球的船长嘛，那刚好疫情也在恢复，想说我们这个透过这样子大家一起集结力气哦，那刚好我们有2个饭店在澎湖跟金门，我们就把这样子的渔获在未来我们澎湖跟金门的饭店做推广。61岁船长王明全是琉球人，对12岁开始掠鱼，有要到50年的资历。这是伊头一届掠到1年当中头一只乌昂船，也因为伊的船仔有较细只，只有船长甲2名船员是母真久才甲这只乌昂船掠起来，而且拍卖介绍创下新高，真欢喜。得标业者也捐60万出来，当作是海沙部救难基金。讲到这林道，虽然互民众出入伫咧山区时阵真方便，不过有一寡设施常常会害到野生动物。林务局伫咧3年前就开始用在地简单的材料来做步道，透过这红外线摄影机的监控，发现讲这野生动物若准无细腻调伫咧步道设施，家己也是有法度走出去。拉里妈妈看到伊的囡仔无细腻跋入去水沟内底，非常出来才爬出来。林务局透过影片指出，离林道湿地的排水沟、集水井、挡土墙等等，若是野生动物跋入去要脱困，恐惊更较困难，所以决定要使用简单的材料，湿地爬坡道、爬梯，佮有攀爬网，透过摄影机记录到动物顺利利用这些设施来出入。这些构造如果没有去做这些设施的话，基本上它就是会一个长期存在的，像是一个动物的陷阱。所以我想，我们只要做这些一点点的改善，是对于动物的生态会有很大的帮助。影像记录到保育类的黄河雕行伫爬坡道顶头，佮有台湾墙仔、台湾高山啊，全部拢出现啦。这个生态友善设施，除了伫林道湿地更加推广到森林游乐区甲农产水利设施，离水圳正式嘛拯救水鸡甲蛇。以前的话是比较三面光啦。那现在的话，我们大家也都比较注重这生态保育嘛。目前已经29条林道湿地252大生态友善设施，嘛选择生物出现的热点，计设31台红外线摄影机。林务局表示，这成功的案例会当提供国内其他工程单位来参考，其实唔免开伤济经费，就会当达到真好的效果。记者林俊梅、郭俊林台北报道。教育部对98年开始提供创业基金，或者大专院校的学生组团报名参加 U-Star 创新创业计划，来看家己中正大学已经辅导130多个团队，也确实看到一寡产业未来大头家。公司台期待青春咱的帮，一个拜六暗时7点半呢，特别带观众朋友来看家己的少年人是安怎创新产业，做无同款的头家。健康佮好食的墨西哥卷饼，是啥真侪消费者来食看卖。黄基峰也是中正大学的学生，伊参加教育部 U-Start 创新创业计划，以在地、着时、无毒的食材做食落无负担的料理，用标准化、好复制、甲合理的介绍，成做因创业的理念。伊希望会当成做健康食食领域的头人。一来是想要证明自己的能力啦，对吧？二来也是想要继续去造福，就是学生可以吃得健康这个理念，然后这2个理念就支持我们继续走下去。流浪动物的收容处理一直是这几年政策的议题。黄朴谦是真介意动物，伊带领创新创业基地内底保护团队建立电商平台，互厂商甲动物之家建立3甲的消费模式，再佮甲营收扣除成本回馈互动物之家，正循环的商业模式，希望会当推广成做一个根本。这2件马上会使去互有一个大转变的，做互别个高兴看，佮去帮助别个高兴，安尼较会使去短时间佮复制到其他狗园去，互整个台湾的狗园生态也在大转变。资金的来源是创业当中上界主要的障碍。台湾银行的法规是真严格，互创业需要贷款的少年人四界碰壁。中正大学创新创业基地 BZ 团队打造全台湾唯一甲银行合作的企业募资平台，帮助有需求的人会当真紧申请到资金。台湾的高科技起家，嘛是要有中小企业来到处理。
所以我的理念其实嘛讲简单，就是讲支持这些中小企业。这少年创业家因跳脱传统的束缚，发挥无限的潜力，就算伫实验的过程当中拄着困难，不过这拢是助长因成长的过程。伫全球网络发展真兴的情形之下，总有一天因会成做后一个真出色的团体。记者罗宾祖、吴维修家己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吉人到新竹对15度到19度，苗栗到云林对16度到23度，嘉义到屏东对16度到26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7度到23度。天后金门马祖对12度到20度，还有未来3天气象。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